新经济时间带您关注财政部公布最新的税收统计，据说表现非常亮眼吗？依伦，好，没有错，所以还税于民这件事情或许可以期待一下。不过我们先来跟大家讲，今年财政部他们已经公布了前十个月的税收是3兆223亿元，但是其实在今年税收的预算上面是3兆707亿元，所以你可以看到前十个月就已经跟原本一整年预估的数字差不多了，而且这3兆223亿元是历年同期的新高，所以就预估说在今年全年将会超增3000到3700亿。好，到底是哪些地方有提前超标呢？大概有十个税目左右，包含像是您看到的综所税、还有营所税、证交税、赠与税以及房屋税，甚至奢侈税也都是提前达标。他们说今年高价车买的这个气氛相当活络，从八月份就已经开始达标了。好，不知道观众朋友还记不记得，在这个2022年的时候，我们也超增了5237亿元，这是史上的最高。那也就是因为这样，所以在今年大家都有拿到6000块吧，也就是普发6000块。那到底今年能不能也有这样子类似的现金回馈给民众呢？其实目前金管会这边哦是说优先举债，所以还是要看政府这边怎么做才行。不过疫情过后呢，国人都纷纷闷坏了，想赶快出国，结果刷卡旅游的需求也开始大爆发了吗？交给依文。好，刷卡旅游的需求大爆发之后，很多人就会想到这就叫做非现金的支付哦。很多人现在到菜市场、到超商都不会再用现金来支付了，只要逼一逼卡或是用你的手机逼一下就可以付款，真的相当方便。好，其实哦，金管会也有一直不断在推这件事情，但是我们来看哦，在今年前三季非现金的支付跟去年同期增加的幅度蛮大的，这是2022年跟2023年的比例哦。你看到2023年到今年哦，现在哦就已经达到了5.39兆，比同期增加了20%。好，前三季非现金支付是5.39兆，那其中信用卡的部分就是3.1兆了。那平均每一季近1.8兆的速度在成长。那第四季又逢这个是旺季，因为像圣诞节等等的，所以也预估全年会破7兆。那尤其现在海外的旅游有爆发了，所以现在看起来非现金支付有望就可以一直的往上冲。好，那银行局的副局长林志吉说，2021年定下3年目标，其实在今年年底就到期了，而且已经开始在讨论下一个3年的目标金额，所以感觉出来现在在台湾的市场上面，非现金支付几乎是成为了一个主流。而另外一方面，产业消息，笔电市场是不是明年可以期待春宴？不过面板双虎的业绩似乎还没回神嘛，依文。好，确实哦，这有点两样情的感觉。不过我们先看到的就是这个电脑的部分，因为在2023年的第一季，笔电的市场是相当低迷的。不过在2024年的全球笔电市场，在这个研调机构吉邦科技的最新报告，他说已经恢复到健康的供需循环，而且每年的出货量大概是1.72亿台。好，那当然是台湾的双 A 的说法，也是大家关注的焦点。先来看宏基，今年5月第3周，他说就已经看到需求在回流了。那华硕则说，明年的这个笔电需求相当乐观，营运也将成长。那例如广达这边哦，则是预估说，市场的需求在2024年将会大幅的回升。人保这边也有同样的概念哦，他说供应链的复苏趋势现在已经相当的显见，而且即将有一个换机的这个风潮跟需求出现。好，但是哦，像是面板双虎这个友达跟群创，他们在10月的业绩是有点不太好的。我们看到它的月减都超过了13%，也是下探了近6个月来的低点。这反映什么呢？就是面板的旺季已经过去了。好，但是我们看友达，他们10月合并营收是211亿，那月减13.8%，但他们说较去年同期是增加
23.2% 的。那另外群创则是在十月合并营收172亿，月减13.2%，说这都是因为产业传统的部分的这个淡季，所以才会面临这样显著的状况。但是接下来的明年，他们认为会有所提升。所以这就是1600今天的新经济。还想知道更多的讯息吗？欢迎扫描旁边的 QR Code， 带给你更多的消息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